达标深度可以从0.01到1.5毫米深不等。打不同工件的直径吧，更换不同的卡档，换这个档，还有这档，然后这个可以自动锁死，这么松开，这么就。这是就行，这叫你这么松开，就然后那个打不同直径的圆吧，更换的卡子啊，打极个别小的工件的时候吧，咱还有个卡具，通过这个用它卡住它。真的卡住吧，到时候换卡软的，对，换卡软，然后用这个来卡，卡小圆，对，这卡什么呢？这个叫死。当中哪个？嗯，没